看一下这一次的中秋节活动。这一次他们选择办的地点是魔法密林的艾利涅。把这个地图做得像游乐场一样。还有三种棒棒糖，这是个打桩机吧？打那种打狼。喂。是另外一种棒棒糖。好，这里有一个分数的情况，它有三种棒棒糖，它有每一个棒棒糖它都有它相应当天积累的量。先来看一下这一次的活动商店。好，这一个是要使用那个蓝色的棒棒糖，这里是有一些活动戒指，跟常规的是一样。这里有一个活动专用的魔方，然后是宝石工艺戒指，还有宝石工艺的宝石箱子，然后是联合戒指、宇宙戒指，还有宇宙原子，还有 Vengeance 那个复仇戒指，然后后面是一些活动类的一些奖励，这有永恒涅槃火焰、强大涅槃火焰，然后 A 级潜能卷轴 50%， 有附加潜能的卷轴，然后是那个潜能印章，然后是附加潜能的印章，有红色魔方，有附加潜能的魔方，然后是核心宝石。这我没看到选择性神秘徽章。然后后面有一个倾向成长密钥，有那个荣誉勋章，还有角色栏扩展券，全世界可以买三个。然后是选择巴兰，选择兰巴格，然后是这个要看你完成神秘盒的情况，其实就应该有六个，应该有六个。
只要你完成到艾斯佩拉，就会有六个球，这样子。然后它是可以一共买50个。然后看一下其他的，这个需要用那个棉花糖。这是一些活动类的道具，这是一个点装，这一次中秋节特别系列的点装，然后有这次的单元伤害皮肤，这个是 Wonky Roy， 这应该是 Wonky 的智能机器人，温丽机器人，然后是一个椅子。然后这是一个骑种，这也是个骑种。然后这是一个随机伤害皮肤的箱子。一共有11个，每它这个还涨价了，之前还80个，现在100一个。好，这是小游戏，他们这一次有一个反转棋的小游戏，Pyramid 啊，就是怪物金字塔。他们这一次有两个小游戏，一个叫棋，一个叫怪物金字塔。反转棋游戏，
把赢得的奖励给他。然后你把那棉花糖给他，会有这个包。这有一个活动，新风寒活动。